那这种长期忙碌高压一定会造成我们的气血紧绷啊，中医所谓的气滞血瘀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在旅游可以让自己放轻松，因为接触到很多新的东西，像甚至你可以听到一些山林里面的虫鸣鸟叫啊，或者你去海边啊，或者听海浪声，其实这些都是刺激大脑思考。那这种好听对我们的身体的疗愈是非常好用的哦。那如果各位要再放松高级一点的，就是说更养生的话，就可能要安排一些冥想啊、水疗啊、瑜伽呀、按摩啊，甚至文化体验，这都是属于养生旅游的一环哦。